发动机现在是发动的状态，现在给它把机油放掉。这个车的发动机噪音特别的大，发动一下。如果不想大修发动机的话，有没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呢？我们加一瓶科劲威的引擎保护剂试试吧。直接从加机油的地方加进去，然后它会先流到油底壳，再通过机油泵给它抽上来，如此循环。所以要发动几分钟才会有效果。踩踩油门。声音是不是小很多啦？不专业的人可能听不出来，下次我买一个分贝检测仪测给大家看。我来给大家做一个实验，这个机器啊是专门给机油测试润滑使用的，这里面添加的是普通的全合成机油。我们来试一下能放几个这样的砝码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听到没有？已经有噪音了。我们现在来加一点这个抗磨剂进去试试看。就加一点点，怎么样？噪音是不是消失了？我们再来看看能增加几个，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，能放9个。因为这个产品加进去之后，它会在这个金属表面形成一层油膜，可以起到抗压抗磨的作用。油膜一旦附着在这个金属上面，即使把机油拿掉，在短时间内也不会产生噪音和磨损。你看，都已经冒烟了，也不会有噪音。同样的原理，现在我把这个车的机油放掉，看看这个发动机还能不能正常运转。发动机现在是发动的状态，现在给它把机油放掉。机油已经放干净了，发动机还是在工作，没有噪音。当然，像这种情况，发动机也不能长时间运转，因为里面没有机油，很容易高温。还有就是抗磨剂形成的保护膜，时间长了也会慢慢消耗掉。其实我想表达的意思是，使用了这个抗磨剂，可以在金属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降低阻力，提高动力，油门踩起来呢会更加的丝滑，而且它还可以降低发动机的噪音。今天你们在我视频下方购买的话，价格是69.9块，一直以来都是这个价格。好的产品价格都是一直受管控的，你们可以多买几瓶回去，这样的话会更加划算一点。买回去之后就直接从加机油的地方加进去，然后你就会感觉到踩油门的丝滑感和推背感。助力泵有点漏油，最主要的还是后面，这个油是上面漏下来的，很有可能是机油滤芯的底座。现在我把车子放下来，开下来再检查一下。它的机油滤芯在进气管后面，所以节气门和进气管都要拆掉。哇，里面还有机油流出来呢，机油应该是从这个地方漏下去的。现在我把机油格底座拆下来。这个就是机油滤芯的底座总成，现在可以确定油是从这里漏下去的了。小兰，有没有检查出来哪里在漏油啊？检查出来了，就是这个东西漏油，这是奥迪的一个通病。你这个旧的一定要换一个，现在配件还没有送过来，你稍微等一下吧，把这些清理干净。小兰，你这里有没有手机充电器啊？就是插在车上的那种。我原车的话充电充得很慢。那你买一个快充的就好了。买了，我买了好几个，充电充的都很慢。你看我现在口袋里面还有一个。我看看，你这个上面写的是超级快充呀。对呀，但是充电还是很慢。其实现在这些充电的东西有很多都是写着超级快充啊，但是只有自己用过之后才知道充电快不快。我给你推荐一款吧，我的坦克300也是用的这一款。这是一款隐形车充，插到点烟器这里几乎看不到。手机插上之后，它就会显示快速充电。这款充电器我用了几个月，充电确实很快，而且它有 USB 和 Type-C 接口，安卓和苹果都可以充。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也相信你，我也去买一个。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
那我先去你办公室休息一下，等一下你修好了叫我。好的，去吧。现在就等配件了。这个饮料是车主给我买的。送配件的来了。小兰，你的配件到了。这东西我这个月都卖出去3个了。是的，这个特别容易坏。你们看，这个是新的，这个是旧的。这个旧的密封圈都已经硬了，被压平了。新的很软，而且还很厚。新的上面还少一个传感器。现在把旧的传感器拆下来装上去，然后把机油滤芯总成装回去。好了，我现在把它拆开来看一下有没有机滤。新的里面带机滤的。再把盖子扭回去。进气管的接口已经处理干净了，现在开始装进气管总成。这个是汽油管，最后安装空气滤芯的进气管。现在已经全部装好了，再检查一下机油够不够，还在标准范围之内。现在我把车发动，然后开到外面去。由于这个车漏油比较慢，我们先发动2-3个小时，再看一下地上有没有机油。没有看到漏油的地方，我现在把车移开。你们看，现在一点油都不漏。我是小阿兰，你们可以关注我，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找我。我们不是修小轿车吗？为什么这种车你也修呀？这说的什么话？能修就修呗。再说了，这个也是我亲戚的车。你怎么这么多亲戚啊？没办法，我们在老家赚不了钱。这个刹车好像是有点问题，先启动，我开一圈试一下。它这个车不好启动，等一下你就把这个火放到进气管这里。好的。小调，你站远一点，它这个车没有刹车。踩离合，挂前进档，慢慢放离合器。确实没有刹车，都已经踩到底了，车还是要往前走。小兰，怎么了？一点刹车都没有，先检查一下刹车油。刹车油只有一点点了，看一下哪里漏油。有2个在漏油，一个是这个，一个是那边一个。你看，这些漏的都是刹车油。那我们把漏油的轮子拆下来吧。先用卧式千斤顶把车顶起来，然后再放上安全凳，把半轴拆掉。这个跟货车的半轴是一样的，这颗大螺丝不是很紧，用螺丝刀就能拆掉。小雕师傅第一次拆这种轮胎，他肯定很好奇这里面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水。刚才拆这个油封的时候，里面好多水都流出来了。我也不知道里面的水是从哪里来的，先拆开看看吧。这边这个刹车分泵生锈了，走，去把前面一个也拆下来。前面的刹车片薄了，需要换掉，分泵也不会动了。哎，小兰，你们怎么来这里修车了？这个是我亲戚的车，过来帮帮忙。你怎么也来这里了？我就住在这里，那你修吧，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你后面轮胎没气了。啊，真的没气了。你这个轮胎已经磨损了，再继续开的话，轮胎就要报废了。那怎么办？我现在有事着急啊。要不我先给你打点气，有时间了你再补。我这个车里有一个无线打气泵，它还可以给汽车搭电。我先把气压设置到2.1，它默认的是2.5，然后接上气嘴，按这个开始打气，压力到2.1公斤后会自动停止。气压已经打满了。这个轮胎漏气比较慢，有空的时候就开去补一下吧。你这个打气泵是充电的吗？对呀，又可以搭电又可以充气，电瓶车、篮球、自行车都可以用。这么小的东西还可以搭电，我有点不信。你把机盖打开，我给你测试一下。现在你的电瓶桩头已经全部拆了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。这样也能打着吗？当然能打着了。这个东西确实是个硬货，我觉得很实用，我也想买一个。你可以去我视频下方购买，我要去干活了。小兰，你来看一下这个怎么修。好的，我来看一下。泵泵和刹车片都换掉吧，要不我来拆，你去买配件吧。可以啊，那你小心一点。先把脏东西清理干净，然后把弹簧撬掉，把刹车片拆下来，然后把风泵拆掉。
现在抽点柴油出来，把轴承洗一下，擦一下。吸到嘴里面去了。这个轴承拆不下来，只能在上面清洗。小兰，我回来了。你去装那边一个，我装这边这个。这个新的刹车片比旧的厚多了。换上新的刹车片，这个调节螺丝就要扭到底。弹簧钩上，刹车片就装好了。然后把轴承抹上黄油，你们没有看错，这个蓝色的就是黄油。然后放在轮毂里面，把油封跳进去，然后再把轮胎装上。好了，进了。外面还有一个轴承。你们可能会问我为什么连铲车也会修？其实我刚开始学修车的时候是修货车的，这个铲车的轮毂和货车的轮毂其实是一样的，所以今天就来给亲戚帮个忙。然后把油封装上，再装半轴，把螺丝打紧，把刹车油加满，放空气，踩住，这个没有空气了。每一个轮子都要放一遍，然后把车放下来测试刹车。现在刹车是有了，但是开起来还是很颠，只能慢慢的开。哎呦，好了，可以了，收拾工具回家吧。小兰，我们以后能不能不修这种车？为什么呀？这种车一点档次都没有，要是被我同学知道了，他们会嘲笑我。我的同学他们都是修奔驰、宝马的。那这些车谁修啊？难道只有那些老爷爷修吗？小刁，这个宝马车是谁的呀？不知道，我来的时候就已经停在这里了。那应该是来找我们修车的，看看他有没有留电话。小兰，你看这里有张纸条，看看写的是什么。小兰，你好，这个宝马车是我的，我是拖过来的。我最近要出海打鱼，海上没有信号，不能接打电话。你帮我修好，我下个星期来开。小刁，宝马车你有没有修过？没有，我只会修比亚迪。我也没修过，应该都一样的吧？发动。听声音好像是没有气缸压力，用专业的工具测量一下，把它塞进去扭紧。发动。这个是1缸，只有一点点压力。发动。这个是2缸，一点压力都没有。发动。这个是3缸，也是没有压力。刚刚测量了3个气缸都没有压力，这个发动机需要大修。车主留了一个电话，我给他打个电话。您好，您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车主有可能已经出海打鱼去了。那我们先给他修吧，人家都开得起宝马，肯定不会少我们的钱。这里面装的是空调滤网。现在我把空调不一样放掉。好热啊，我去换个衣服。空调管道拆掉之后要把它堵住，防止灰尘进入。现在上面拆的已经差不多了，开始拆下面。往后拉。哎呀，慢点慢点，我从来没有拆过这么长的排气管。把转向柱螺丝松掉。现在螺丝已经全部拆完了，发动机可以掉下来了。升，往上升。小兰，过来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稍等一下，我把发动机掉下来再给你看。小刁，慢点顶，升，好，往上升吧。老板，你的车怎么了？我这个车有时候油门松掉会熄火，而且这个发动机还亮故障灯了。这种问题我要先用电脑检测一下。你这个电脑那么小，能检测出来吗？试试不就知道啦。插在车上，它就会自动连接手机，然后点击快速检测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进气系统泄漏。老板，你这个一时半会修不好，我今天有点忙，那边还要开发动机。没关系，等我改天过来再修。你能不能把我那个故障灯消掉了？这个没有问题啊，用手机就可以清除。点清除故障码，故障码已被清除，故障灯也消失了。你这个万事宝好厉害呀，我也想买一个。
以后我自己就可以乘坐过道马了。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家人们也可以去看看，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购买。拜拜，不好意思啊，下次空了再来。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它这个链条很松，很有可能是跳齿了。你们看，转起来很轻松，说明一点压力都没有。现在我把正时拆掉，重新对一下，如果有压力了，就说明是正时的问题。用专用工具把飞轮锁死，把链条的张紧器松掉。小弟，你帮我并一下，我把链轮松掉。把专用工具卡上，这一根是卡排气凸轮轴的。你们看，这2个点就是固定凸轮轴信号齿的。位置卡好之后，用螺丝固定死。现在就可以把张紧器和链轮的螺丝锁紧了。链轮的螺丝是20牛米加180度，张紧器的螺丝是65牛米。现在所有的正时记号全部都已经对上了。现在把这个盖子装上，再用气缸压力表测量一下。小雕，你去启动一下。哎，有压力了吗？有4个压力。再测量一下2缸。小雕，再来。这个还是没有压力，一点都没有。3缸再来，3缸也没有。它这个可能是气门顶掉了，我先给它把缸盖拆掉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气门好像顶掉了，把它抬下来吧，慢点，把它翻过来。每个排气门都顶掉了。再看一下活塞，大概就是这种情况。它这个发动机的配件比较昂贵，修下来可能要1万块钱。现在只能等车主从海上打鱼回来，问他要不要修。其实这个宝马的发动机也挺好修的，以后大家有奔驰、宝马的也可以开过来，我给你们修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今天给自己相个亲。我的净身高是1.62米，穿上鞋子的话是1.64米。我的体重是94斤，穿上衣服的话大概是96斤。工资的话，我是老板，没有工资，但是我拍视频做自媒体是有工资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这个月的收入，有1万多块钱，但是今天还没有到发工资的时候，所以不能提现。我老家是湖南衡阳的，我父母身体也很健康，老家有一套农村自建房，不过是我爸妈的，以后是留给我弟弟的。车子的话，有一辆坦克300，现在已经租出去了。这里还有一辆面包车，是我修车用的，但是现在已经打不着了。其实任何一种行业做久了都会成为一种爱好，包括修车也是一样。比如我这个车，昨天开着开着就熄火了，然后就打不着了。现在我要开始修车了，我先启动看一下。还是打不着，把进气管拆掉，用手堵住节气门。这个方法可以判断正时皮带是不是断了。如果正时皮带断了，节气门这个地方就会往外出气。小雕，有时间吗？帮我来发动一下。有。这个吸力很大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，气缸压力也正常。再检查一下排气管有没有汽油味，如果打不着的话，排气管肯定会有汽油味的，除非喷油嘴不喷油。再发动一下。没有味道，肯定是没有喷油。现在再检查一下喷油嘴，你们看，这4个就是喷油嘴，它里面是电磁阀控制喷油的，手放在上面会有震动的感觉。再发动一下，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喷油嘴也没有问题，现在我怀疑是油泵坏了，油泵也是一个电机。电机的话，我们都知道，有时候拍打几下就好了。现在我用这根木棍去下面拍打一下油箱，看一下会不会好起来。小兰姐，你的鞋子好脏呀！我经常穿着修车，当然脏啊。你的鞋子不也很脏吗？是啊，这个有没有办法清洗掉呀？可以用这个，我以前也不喜欢洗鞋子，但是自从有了这个家庭版神奇泡泡，我就经常用它洗。这个可以干洗，衣服、沙发、座椅都可以洗。给你喷一点试一下吧，然后你再用这个刷子刷一下。然后用点纸巾擦掉。哇，好干净啊！我没骗你吧？这个确实很方便，不用脱鞋子就能把鞋子洗干净。屏幕前的粉丝们有需要也可以去我视频下方购买，价格也是非常的实惠，19块9就能买到2瓶大的。小兰，你面包车修好了吗？还不知道，你再帮我发动一下。发动！看来真的是油泵坏了。现在我要把这个油泵拆下来，因为目前只是暂时性可以用，说不定哪天跑在路上就坏了。
油还挺多的，来出来一点。好，先把上面的灰尘吹掉。这个就是油泵，等会我来测试一下，直接接电瓶看看会不会泵油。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新的油泵我也买过来了，接上电瓶看一下会不会泵油。怎么样？出油了。小雕，你用手把它摁住。按住了。压力太大了，按不住。可以了，现在把它装进去。小雕，来我们抬上去。这边抬高一点啊，不要顶了。OK 了，以后我就可以牵着它出去修车了。大家仔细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汽车博主教大家修车，他说这种声音几十块钱就能修好了。今天我就把它的发动机打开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只要几十块钱就能给它修好。你们看，这个车冒的是蓝烟，说明烧机油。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果然机油一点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发动机是带涡轮增压的，很有可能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然后把机油烧干了，造成发动机异响。其实这种情况是可以预防的，比如机油没有了，仪表上会有提示，这个茶壶灯就代表机油灯。现在说再多都没有用，先给它把发动机盖下来吧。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，然后把防冻液放掉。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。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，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。轮胎拆掉之后，继续把车顶高，然后把机油放掉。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吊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。我们2月份修了6台发动机，所以现在比较熟练了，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先把排气管拆掉，然后拿给小刁师傅。等一下，他这个烧机油这么严重，3元很有可能堵住了。用内窥镜给他检查一下，从氧传感器这里插进去，这个中间的还好，但是边上的有一些堵住了，这样会影响发动机的油耗和动力。等车主来了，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加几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大部分车主都知道3元催化是用来净化尾气的，如果它堵住了，年检就会检不过，而且积碳会越积越多，越积越厚。所以我经常给大家推荐这一款3元催化清洗剂，1万公里左右的车可以加1瓶，预防积碳产生；5万公里以上就需要加3瓶清洗积碳；10万公里的话就加5瓶左右。如果排气管已经堵住有症状了，比如车开起来没力，油耗也明显增加了，这种情况就要加8瓶以上。这个使用方法很简单，把油箱盖打开，然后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1箱油加1瓶，5瓶的话就需要加5箱油，然后它就会通过油路进入发动机内部燃烧，最后通过3元催化分解表面的积碳，把积碳直接从排气管排出去。3元催化的链接我已经放在视频下方了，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去购买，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客服。现在我要去干活了，先把它放在家里面，把正时壳子拆掉，然后用撬棍把它撬出来，然后转动曲轴，找到正时记号。现在记号找到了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下面的在这里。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记号装就可以了。找到了就可以把链条拆掉了。它这个间隙好大呀，这个是可变气门技术。然后把缸盖拆掉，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积碳了，这积碳好严重啊，间隙也很大。如果把这些积碳除掉的话，汽车的油耗会降低很多。缸套上有一条线，这个是活塞环的缺口，
现在就给它把活塞拆出来看看。这个是油底壳，里面有好多磨损的金属，这个不是铁的，所以就算把磁铁放在下面也吸不住。然后把大油底壳拆下来，开始捅活塞。好，快点！哎，小瓦已经拉了，用力锤一下。这个活塞环已经卡死了，4个活塞都要换掉。再检查一下曲轴，用手转起来还好，但仔细一看也是不行了。需要更换的我都用笔记下来了。活塞4件套，大修包，曲轴，这也不贵啊，才5000块钱。对了，还有个东西忘记了，就是这个涡轮增压，差点忘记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轴承结实这么大，这个也要换掉，不然还得烧机油。这个车的减震很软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快过来看，就是减震器漏油了。这个减震器有2个配件，一个是弹簧，一个是里面的液压柱。那这2个到底有什么作用呢？今天我就来做一个试验。这是一个正常全新的减震器，不管是上还是下，它都会很慢很慢，上下很轻松，已经没有缓冲的效果了。现在我就把这个车的4个减震器的油全部放掉，然后开出去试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效果。然后我用电钻把4个减震器的油全部放掉。4个减震器的油已经全部放掉了，现在我再把轮胎给装上去。这个车现在特别的软，就相当于4个轮的弹簧把车撑起来的。现在我就把车开出去试一下。你们看这条路特别烂，这些路都是坑坑洼洼的。我现在就把车开过去，你们注意看。你们想知道我什么感受吗？就像开山地越野车一样的，一蹦一蹦的，好刺激啊！但是汽车会这样摇来摇去的，哪怕是一个小小的坑都会摇来摇去的。我现在就把车开回去，然后用电焊把减震器的弹簧焊死，让整个车变得硬邦邦的，不会晃来晃去的。焊好之后，我们再开出来试一下。我修理厂有一个人来修车了，还是一辆奔驰。老板你好，你的车什么问题啊？我的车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下雨天那个看不清楚，想让你帮我看看怎么回事。好的，那我帮你看看。你这个玻璃很干净啊。你配点水试一下。好的。哇，确实，一喷水就看不清楚，你这种情况我经常遇到。到了晚上就像这个样子，根本看不清楚路。那这个是怎么回事？这个是油膜，一般清洁剂很难洗掉。我们这里有专门针对玻璃油膜的套装，你看，这个是油膜去除膏，这个是油膜去除液。这个使用起来很简单，把油膜去除膏挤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擦板或者毛巾都可以擦，有油膜的地方可以多擦一会儿。雨刮片下面也要擦一下，因为油膜都藏在这个地方了。擦干净之后再用清水冲洗一下。现在我们再进去看一下还有没有油膜了。可以了，油膜没有了，现在看起来非常清晰。那这个油膜去除液有什么用？是多余的吗？当然不是，因为油膜每隔一段时间都会产生。我们把油膜去除液加在雨刮水壶里面，下次出现一些轻微的油膜，喷水刮就可以除掉。哇，那这个真的是一个好东西啊！其实油膜大多数都是来自汽车的尾气，所以在路上行驶的车辆都会产生油膜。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我现在把这个车顶起来，然后把4根减震器全部拆掉，焊死。上面这3颗螺丝再拿掉，这个减震器就可以掉下来了。轻松拆掉1根减震。第2根已经拆掉了，后面2个弹簧可以一起拿掉。世界多不东或西都有一些错觉，还有第3根、第4根也已经拆下来了，现在我把它们都焊死。
第一个已经焊好了，我们把这个弹簧现在拆出来看一下。这个弹簧现在已经变得硬邦邦的了，我拿起来丢一下，看一下会不会弹掉。我站上去试一下。这个弹簧现在真硬，我再给它装回去，接着焊第二个。全车都是硬邦邦的弹簧，配上没有缓冲效果的减震器，这是什么体验？等一下我做好之后带你们去体验一下。现在我再焊这一根，现在4个都是硬邦邦的了，一点弹性都没有了。现在先把后面2个先装上。会还有你在我身旁，盼了好久终于，等了好久终于实现，那些的冲撞早就无所谓，谁也不说。现在整个车变得硬邦邦的，我站到上面蹦都没有反应。走，我们开出去试一下。我又来到了刚刚这条路，这次我有一点紧张，我有点担心我的腰还有我的屁股。好痛啊！我的天哪！弹簧都跑掉了。看来汽车没有减震还是不行啊！测试完之后效果大家都看到了吧？确实是太颠了，刚刚坐在车里面，感觉头都要顶到车棚了，差点腰都断了。今天拍这个视频主要是想让大家一起了解一下减震器的作用。我是小兰，关注我，以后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